新冠感染为何夜间咳嗽更厉害？哪些咳嗽需要治疗呢？新冠感染主要的表现除了发烧之外，就是咳嗽。因为病毒对呼吸道黏膜的伤害，让黏膜充血水肿，除了有大量分泌物需要通过咳嗽排出体外，炎症刺激还会引起气道收缩，反应性的增高，出现咳嗽。咳嗽和发烧一样，本身是人体的一种生理反应，能够把炎症分泌物清理出来，让气道恢复正常，保持气道通畅。所以呢，并不是所有的咳嗽都需要吃药治疗。如果痰多无法排出，使用强力镇咳药，咳嗽反射减弱，大量的炎性分泌物不能排出，会向下流入肺部，造成肺部感染加重。尤其是对于高龄老人，更应该注意不能乱用镇咳药物。因此，对于轻度的咳嗽，根本无需治疗，过1周左右会自然康复。对于严重的咳嗽，痰多不易排出，需要先用化痰药物帮助痰液排出，常用的有溴己辛、氨溴索、一酰半胱氨酸等。对于干咳无痰，可以用右美沙芬等镇咳药物治疗。对于出现黄脓痰、咳嗽剧烈甚至卡血、咳嗽伴有持续性发烧等，要到医院就诊，排除肺部炎症的可能性。为什么有人夜间咳嗽厉害呢？主要是到了夜间，人体迷走神经兴奋，气管收缩加强，诱发咳嗽。夜间平卧，上呼吸道的分泌物容易向下流到气管和肺部，引起刺激性咳嗽。对于合并心脏功能不全的患者，平卧会加重咳嗽的发生。对于夜间咳嗽严重的患者，可以尝试以下缓解的方法：将枕头和上身垫高，能够减少分泌物倒流。对于有心脏功能衰竭的人，减少回心血量，减轻心脏的负担，也能够减轻咳嗽。另外，睡前清理鼻腔，减少鼻腔的分泌物，室内温度、湿度保持稳定。睡前呢，喝点蜂蜜水，都有助于缓解夜间的咳嗽症状。